有人问到，需要制作动画的时候，要大量的声音效果，这个声效或者是音效从哪边去找 ？YouTube 里头不是太多，我今天就给你提供这样一个材料啊。这个网站回头会放在说明区里头，叫 Find Sounds， 就是找声音啊。那么你看，我随便在这里头搜索一下，叫传真机的声音，你看出来5个传真机的声音，传真机的声音。我声音也就不给你显示，虽然没有版权的问题啊，你可以想象到传真机的声音非常棒。你这5个里头挑一个喜欢的，然后你下载使用就可以了啊。你要找笑声啊，比如说 baby baby laugh， 小孩的笑声，搜索就可以了。你看出来了多少个？721个小孩的笑声，然后你去挑看哪个你喜欢，你就下载，点击右键保存就可以了啊。这是一个非常棒的。需要声效内容创作者用这个网站就好了，其他还有一些，比如说这个啊，这个是要付钱的啊，它质量会比较高一些。比如说你在这个地方搜索这个 baby laugh 啊，或者你去搜索 laugh 啊，它有466个，你看它的价钱是1块钱、1块钱、3块钱、2块钱这样一个，它这个声音的质量就非常高了。如果你要是给别人收费做宣传片的话，那么你就可以在这个地方来付费。但是它这个地方绝大部分的质量也不是很差啊，能够找到好的。所以这2个资源跟大家分享一下。